跟你说，那些东西明天我要看到成品。年轻人，不要悲伤，不要心急，我可以帮助你。只要你把工作塞到枕头下，我会用法力帮你完成它，但要付出的代价就是，哎，把你头上一撮头发。等一下，你先讲好你要拔多少，你不要给我下拔。大概一把抓的量。那行。我不是叫你不要下拔吗？你怎么把我头发拔成这个鬼样子？嘿，我是个发仙子，又不是发型师，我哪知道？你别说了，你以后不要来找我，我不需要你。从明天起，我要做一个自立的。哎，小甘，你过来一下，我跟你说，我这儿现在有一个大项目，你要是做好了。我的位子那就是你的，给我好好干啊。仙子啊，我错了，我求求你，你再帮我一次好不好？嘿，你当我这儿开宾馆呢？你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吗？再说了，你剩的这点头发它也不够用啊。但你都拔了那么多了，你再通融一下不行吗？那真不行，要人人都像你这样，那我这生意还怎么做呀？就这一次，就这一下。哎，说了不行就是不行。哎，你这也太小气了吧。你不编，你给我，你把魔王给我，我自己来编。哎哎，你别跑，你站住。东西给我。哎，门儿！